我叫胡吉马木的胡家林木，我来师傅是16年6月份来的，心里越来越好了，我们捐钱了，我们收养了那个女孩。爸爸没有，妈妈没有，就一个奶奶，家里嘛很难，这样子的。19年过年的时候，老婆说：“女儿，我们去新疆，你想不想去？”她说：“想去，想去。”我们一起带她去新疆。去了新疆以后，我们的兄弟、爸爸妈妈很喜欢她，一块去玩。回来的时候舍不得，在峭壁上学呢。每一个星期五下午把她接过来。新疆的自己的女儿，每一个衣服跟她每一个一样的，颜色一样，价钱一样。我们一家人都在一起吃饭，一起跳舞，然后会出去玩一下。我的女儿把她努力的学习，考上大学，我很喜欢她。